记得那三月里爱的到底有几个拜五公的茶话我的心就会听到你的老话有些可以啊有些爱赋予东流的水舍命奉陪比不过天空不作美往事回味不过是弹指一挥日复日往穿秋水数我愚昧你爱着谁幸福了几道伤我锁着眉最是你相思断然一场老远纷飞寂寥的夜里泪两行阻断遗憾长故人自难忘你爱着谁心徒留几道伤爱的可悲恨彼此天涯各一方冷月空对满腹愁无处话凄凉我爱不回成双清空刚才唱了呀清空刚才给你唱了呀口红没有指涂上面呀不指涂下面呀上面那红的是什么我指涂下面上面上嘴唇是什么什么是因为口红如果上面涂得很重会很丑你知道吗是我爱得太纯太过天真忘记了离屏幕是吗离屏幕远点我不还不够远今天已经离得很远了今天比平时的时候是我爱得太纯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最后一句还太低了、直播和视频不一样哪里不一样呀乔西 Stan 来啦 Stan 闪亮登场看着不像大学我已经毕业了我已经毕业了啊远山的风景我们的距离遥不可及退烧的爱情还剩下回忆疯狂的寻觅要你的身影这首歌之前要出作品的没有出哲仙可以啊刚才还有什么歌没有给你们唱呀寂寞沙洲冷把这个几个唱完哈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支离破碎是慌乱占据了心扉有花儿伴着蝴蝶孤雁可以双飞夜深人静不徘徊当幸福恋人寄来红色分享喜悦闭上双眼难过头也不敢回仍然坚定寒枝不敢安歇未带着后悔寂寞沙洲我该死谁清空刚才唱啦下雨天说好的御姐我不御姐吗把光往那边一点啊我不御姐吗清空唱了呀要唱牛奶歌吗那我唱牛奶歌啦准备好了吗
我成牛奶哥了。你准备好了吗？困了奶糖，那就快去睡觉吧，晚安，快去睡吧。明天你们小朋友们是不是要上学呀？明天你们上学吗？你们考没考完试啊？要睡觉的赶紧早点睡觉去啊，不要熬夜。牛奶哥来了，失眠播报可以吗？失眠播报啊，谁送的守护呀？谢谢。失去了随时问候的播报，茫茫人海，无处寻找，一个人远眺，看天空破晓，想做那一只飞离晨雾的鸟，想和你遇到。哪怕只一秒，只想确认你现在一切都好。错位时空今天也唱了，不过只能唱一段，我慢慢会准备长一点的伴奏好吗？错位时空我这有点短，错位时空我这个准备的确实有点短哦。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那我们算梦算相拥，可噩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心也空。花落人散尽，我的新歌吗？我有出新歌啊，虽然这个新歌是很早之前录的，可能质量不是特别的好，但是还是出新歌了，大家感兴趣可以去听一听啊，全网都有的。路过人间。路过人间，你们敢相信吗？我的奶奶这个点了刚才出去打麻将了。你们敢相信吗？我的奶奶路过人间。世上美不美，世人都善变，路过人间，爱都有期限，天可怜见，心碎在所难免。以为痛过几回，多了些修炼，路过人间，懂得防卫，说好惨，人只要有机会，就有沦陷，很正常。于西叹。哪里正常啊，都九点半了，跟老太太出去打麻将，不知道打到几点呢。走的时候特别有数，跟我拿了钥匙，不需要我给他开门，因为可能我睡觉的时候他还没有回来。
于西坦，谢谢繁华落尽送的 LV， 谢谢，谢谢大家送的礼物和粉丝灯牌哦。好喜欢皱眉的时候，但是皱眉的时候一般就是我失去表情管理的时候，痛苦面具的时候。晴空今天唱过啦。于西坦哦，今天人多，今天为什么人多呀？怎么了？谢谢 floating 送的玫瑰，谢谢。晴空今天唱过了，刚刚才唱过。谢谢本大王送的 LV， 只有外婆在，我也只有奶奶在了。于西坦哦，醉里挑灯看见青雾阑珊，垓下一曲离乱楚歌声四方，安北思君饮间雪落凝寒霜，难舍一段过往，缘尽又何妨，与你魂归之处便是苍茫。谢谢繁华落尽送的礼物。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发型好像有点麻，不麻烦呀。清空很火，是因为清空在热门吗？星辰大海今天唱过啦。奶糖是想听哒哒哒吗？燕无邪今天也唱过啦。视频播报过啦。口红是圣罗兰黑管425。掀开我的头发帘。圣罗兰黑管425啊。Name my me， 不唱自由飞翔哦。圣罗兰黑管425。どもるぼらるいりきょうだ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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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どもるぼらるいりきょうだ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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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どもるぼらるいりきょう。不是刚唱过就不唱了，是不是唱过就不唱，是刚刚才唱过啊。因为可能你刚进来没有听见，但是一直在看直播的已经听了好几遍了。我也不是这次直播就不唱，我可能会过一会儿再唱，好吗？我可能大概自己觉得就是过了一段时间了，我可能再会给你再唱一遍，不是唱过就不唱了啊。神道口懂吗？什么？你是我同学吗？易燃易爆炸可以啊。最炫民族风不吃，最炫民族风不唱、哦，易燃易爆炸，孤独为荣我不会耶，我变了，还是我眼睛坏了？什么我变了？你是我同学，你是我什么同学呀？悲伤逆流成河我不会哦。嗯，孩子很快就醒醒，与我沉睡，爱与我蹉跎无慈悲，爱我纯粹，还爱我赤裸不迷，对抗我自弹自唱，还看我痛心断肠，愿我如烟，还愿我满里有蓝卷，看我痴狂，还看我风趣又端庄，要我眉眼，还要我杀人不眨眼，祝我从此幸福，爱祝我枯萎不独，为我撩人，还为我双眸失神，图我情真，还图我眼波销魂，与我私奔，还与我错误而成，夸我汗毛白发，还夸我欲盖弥彰。直播和唱歌不一样，怎么不一样啊？
Not Angry 不唱哦， Not Angry 没有歌词的。海阔天空，画质有点 low。 嗯，好吧。好似我很快就清醒，与我沉睡，还与我蹉跎无慈悲，纯粹还爱我赤裸不迷退。清空今天唱过了呀，我再唱一遍哦。好想爱这个世界，现那个直播的时候不唱哦。下辈子如果我还记得你，行的。太愚蠢，太过天真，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吻。不要把四不唱哦，不是很喜欢。那个剪辑的其实没有那个什么呀，没有押韵的那个感觉呀。是我是我爱的太愚蠢，太过天真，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谢谢点点点送的 LV。不要刷屏哦，大家，等你归来，等你归来，我可以试一下。画质有点模糊，没有办法哦，因为我把灯关了，是开的美颜灯在播的。谢谢37度。关机，我关机还没唱哦，在威海呀，对呀。你们刷的弹幕有点快。下辈子如果我还记得你，好的，下一首给你唱好吗？美颜不关哦。在红尘等离，人间等离，生繁华之外，揽尽尘怀间惭愧，爱化一片沧海。我在逍遥等你，极乐等你，在家录制歌曲，对呀。爱人错过，我只会那一句哦。矿泉水竟然是什么农夫山泉，看不起我的衣服。回家了，我在威海呢。爱江山更爱美人，我先唱一下下辈子哦，不知道记不记得词。你若下辈子我还有你，我们死也要在一起。你说下辈子，你说，等一下，你说下辈子如果我还记得你，我们死也要在一起。像是陷入催眠的距离，我又开始昏迷不醒。好吧，下辈子如果我还记得你，我们的誓言可别忘记。忘词了。爱江山更爱美人。嗓子有点哑。谢谢谁送的墨镜啊。怎么唱来着？人生人生短短几个，人呀，人生短短几个秋啊，不醉不罢。
哥，咱们聊会天可以吗？我嗓子有点哑，聊会天让我稍微休息一会儿会儿哦，好吗？嗓子有点哑，不知道为什么。这就是爱，偏爱都可以啊。你们有什么想说的吗？我们可以聊天。寂寞沙洲冷没唱吗？不开诗干啥都行。你该庆幸我前天坐高铁的时候我晕高铁了，我一直恶心到现在。听一首治愈的歌，你想听什么？给你听这个吧。有粉丝团呀，可以进粉丝团的，毒奶哥除外，可以进粉丝团的。刷太快了都看不，现在可以看啦。声卡是福克斯特的，真心话大冒险不玩哦，只不过没有时间玩游戏的。你有问题？你有什么问题啊？哎呀，刷得太快。今天是富贵吗？今天是本人吧。我学的化学工程专业。你们刷的弹幕有点快哦。闽南语叫你啊你啊。注意嗓子，好的。敢不敢把头发撩开？脸大了好多，脸大了好多，怎么了？我脸一直都这么大啊、哦！我不明白，你说我脸大，你能得到什么吗？能得到开心吗？你说我脸大，你会开心吗？但是你说我脸大，我不开心哦，你知道吗？有个疤没有啊，长了个痘，这两天是生理期。学的化学工程不是土木工程。谢谢迷茫的零零后送的灯牌。回威海了，我在威海呢。头发自己做的，教程在小号叫王玉萌的小脑袋，你可以去搜一下，很详细哦，我有发视频。王玉萌的小脑袋，一会儿再唱歌，我嗓子有点哑，我稍微休息一下。化学工程什么？化学工程好学吗？当然不好学啊，工科不是很好学的。为什么不开心还这么温柔？没有不开心呀，我不会往心里去的。因为这个事情其实是从小伴随我长大的事情。不光你们现在认识到我了，你们会说，我小时候我的同学也会说，我是被班里初中的时候。初中的时候倒还好，高中的时候被嘲笑矮，说我是小矮子。初中好像没有人说我脸大，高中好像会有。没有睡醒再看你们弹幕呀。写街诗送的女朋友，那你在哪里学习呀？我现在已经不学习了，我已经毕业了。口红是圣罗兰黑管425，口红是圣罗兰黑管425，1.63米，我1.63米，可能我们这边的女孩子普遍都高一些，我身边的女孩子一般都是1.65米以上的，我1.63米哦，人生短短几个球，在重庆上大学。要好好上大学，要好好学习，知道吗？不要荒废了自己的大学。
要好好学习，然后趁着大学做一点有用的事情。直接多重？我45公斤啊。圣罗兰黑管425，对，165高嘛，165以上，女孩子165以上已经足够了，已经不算矮了。发际线有点高，你说我发际线高你会开心吗？口红是不是粘牙了呀？工作干嘛的？我在北京捡破烂，现在捡破烂捡了半年，收成不错，然后现在回威海过年啦。马上要毕业参加工作，好的，祝你加油。有女朋友吗？没有女朋友。无语了，为什么无语了？啊什么？感觉我累了没有啊？我在看你们弹幕。口红能吃吗？吃了不会去世。但是吃它也不好的。吃饭不好吗？为什么要吃口红呀？家乡方言不说。口红是圣罗兰黑管425，咱俩职业一样，你也是捡破烂，你不要跟我抢活干好吗？为了见到我好好，不要为了见到我好好努力，要为了你自己好好努力好吗？你要有自己想要的东西啊，不要为了我好好努力。眼睛不舒服没有啊？长了疤，不是疤哦，是痘，这是个痘，它还没好呢。我这两天内分泌比较紊乱。狗子你在啊什么？你们弹幕刷太快了。飞呀飞我不会耶。牙膏什么牌子？就是随便买的，买的大管的，因为牙膏其实是没有用的。好像有酒窝，没有酒窝。谢谢陆阳送的水晶鞋，谢谢。三观他你怎么能看出来我三观正呀？牙膏要啥的都有。我刚才看见了，还有问我放屁臭不臭的，你注意点，我可以看到的。美瞳的款式是小鱼丸，是我自己代理的，你可以去搜一下，如果买不到的话可以私信我。威海人呀，能读一下他的名字，谁的名字啊？清空可以呀，一会儿给你们唱。王小姐，请问你姓？我姓王，谢谢。亲戚来了吗？对。所以昨天很煎熬，昨天回来坐了一下午的地铁，不是地铁，高铁，坐了一下午的高铁，然后还肚子疼。牛奶哥一会儿再唱吧。捡破烂有证？捡破烂不需要证啊，只要你不妨碍社会公序就可以，你就不会被抓走。如果你妨碍社会公序，你会被抓走的。在威海呢？在山东威海。满腹愁无处话凄凉，那是什么歌呀？我也想不起来了，我不玩王者。方言咋说？你得说什么话呀？关键词啊。发型在小号有教程啊，是自己弄的，叫王玉萌的小脑袋，你可以去搜一下。入戏太深我不会耶。千千万万不唱哦，千千万万有一点像一个老歌。玩吃鸡，我玩吃鸡。两年前瘦了好多，还好还好，主要是妆容还有发型。还有注意了一下自己的仪态，因为以前录视频是这个角度，知道吗？这个角度，现在录视频是这个角度。以前太不注意自己的仪态，以前没有特别多的人看我，而且那时候唱歌的人其实很少，
没有现在这么多，这两年就是多了很多。上帝的佳作，不是上帝的佳作，是我爸我妈的佳作哦。清空。不玩撸啊撸，盯的眼睛疼。是我爱的太蠢，太过天真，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也是我自作自受，竟然那么认真相信你，多幸福的吻。这发型是遮脸的哦，你不懂的话就不要说好吗？不要乱说。你不会知道我的头发下面藏了多少脸。出关键词。关键词。出现又离开，我和你本应该各自好各自坏。今天没有逗逼起来哦，今天是换场景的第一天，要端庄一点，还没有放得开。清空就几句，对，后面我还没有来得及练呢。还是分开可以的哦。你口中喊我名字，落叶的位置谱出一首诗，时间在消失，我们的故事开始，这是第一次让我见识爱情可以慷慨又自私。你是我的关键词，不是 V 领啊，这个是系扣的，它是个小开衫。唱好运来，今天不太适合唱好运来哦，今天人多，人少的时候唱好运来。飞我不会呀，失眠不报，今天唱过了，我98年的。错位时空今天也唱了。没有不理你们啊，你们也看到了，弹幕刷得很快的，我可能眼睛看不过来。真的看不过来啊。谢谢鱼仔。